业主装修失误，墙里的水管装歪了，于是花500块请人来维修。然后师傅没有砸墙，直接用热容器加热取出里边的内丝，然后用开孔器再把这里边给清理干净。你看了吗？把它清理干净以后呢，直接热熔上一个补芯，这个补芯呢就可以把它给调正了，所以就不用再砸墙了。你看这样接上以后，它的效果怎么样？你看现在已经非常正了吧？另一面墙上还有一个歪的，你看水龙头装上还是歪的，他又用这个方法加上热容器把这个内丝给它取出来。你看一加热就取出来了，开孔器把里边清干净以后，它就不会再堵了。所以这样清干净，然后再把它调正了，下面再来热熔，它就没问题了。所以把里边的水沾干净，还是给它装上一个补芯。你看同样的方法，再热熔上一个补芯，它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业主没想到这么简单，10多分钟给搞定了。